他对乙主张767，请求呢返还 A 车。哦，案例一。所以甲乙的诉讼叫做本诉讼，但今天有一个第三人叫做丙，他说这台 A 车不是甲的，是我的，所以今天乙不能占有这台车，所以乙要把车子返还给丙，而不是甲。所以丙对甲，还有丙对乙，分别提起确认 A 车属于丙，还有返还 A 车的诉讼。在这样的诉讼当中，丙是以本诉讼的两造为共同被告，丙是以本诉讼两造为共同被告提起的主参加诉讼，或者又称之为干预诉讼。所以在这样的场合底下，彼此之间会准用56条。第二种情形，甲向乙请求履行买卖标的物，依照民法348条的权利，请求移转 LD。所以这个叫本诉讼。但今天发生疑虑的是，有一个第三人叫做丙，说这个 LD 是借名登记，因此乙根本不能卖，乙卖出的话会诈害这一个丙的债权，所以丙列甲乙为共同被告，主张民法244条第二项诈害债权的诉讼。又这一种诉讼是以第三人以本诉讼的两造为共同被告所提起的主参加诉讼，一样也是属于干预诉讼的形态。在结论上，甲乙之间应该是什么？适用56条。差别在哪里？案例一其实是普通共同诉讼，案例二叫固有必要共同诉讼。所以当然一个叫准用，一个叫适用啊。但各位同学要注意的地方是，所谓的准用也不是全面准用，要依情形准用。怎么说呢？相同的道理，我们把黑板擦掉。做一次排列组合就知道，圈圈代表甲胜，叉叉代表甲败，所以，丙呐哈，丙胜丙败。排列组合的状况会变成：丙对甲是所有人，丙对乙可以返还 A 车；丙对甲是所有人，丙对乙不能返还 A 车。丙对甲不是所有人，丙对乙可以返还 A 车，或丙对甲乙都不是所有人，当然也不能返还 A 车。所以在类型上，
一样的有类型一、二、三、四四种状况，所以我们可以个别来看，会不会发生矛盾呢？首先，在类型一的状况当然不会，类型四的状况也当然不会。那类型二的状况会不会有呢？丙对甲是所有人，丙对乙却不能返还 A 车，有没有可能？当然是有可能的，为什么？例如说买卖不破租赁嘛，对不对？例如这一个甲把这个 H 屋卖给丙，但是之前却租给乙啊，所以丙对甲是所有人，但丙对乙不能主张返还，对不对？所以一样的这种状况是没有矛盾的，但可虑的地方在于甲不是所有人，但却丙对甲不是所有人，但丙对乙却又返还所有物，这显然的是一个不能存在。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同胜也不需要同败，所以彼此间的奇异裁判还是可以被容许的。当然，这种结果就不是属于必要的共同诉讼，也就因此而非直接适用56条的规范。所以在什么样的场合底下必须准用，什么情况的场合底下又不能准用呢？所以我们可以来做一个排列组合就知道了。在类型四当中，是谁是上诉人？上诉人是丙嘛？丙的上诉跟共同诉讼没有关联，所以我们不需要讨论它。那在类型三的状况当中，乙虽然可以上诉没有错，但却会发生说，在这样的情形是一个不合法的矛盾，违背了主张共通跟证据共通原则，所以可以作为上诉第三审以及再审的事由。因为到底是不是所有人，不可能会矛盾，发生这样的判决结果是一个违法的裁判，违背了自由新政主义，那同时也违背了278条的规定。所以在这样的场合底下，类型三是不原为第三审也好或再审也罢，都是一个违法的矛盾。既然是违法，就应该通别的方法救济。所以是在55、56讨论。接着相同的道理，如果法院判决这个丙是所有人，但丙却不用返还所有物，所以谁是上诉人？就是败诉的甲可以上诉。同样，上诉无理由维持原判，或者是上诉有理由废弃改判，那么上诉的结果会不会发生矛盾？都不会的。所以二审的上诉跟第一审的确定判决既然不会矛盾，在此场合下依然是适用55条的规范，没有准用56条的必要，同理可证。今天如果说甲乙都败诉，当然甲乙都能够上诉，进而在此场合底下，乙的上诉只有乙上诉的情形，乙的上诉无理由维持原判，没有矛盾。乙的上诉，上诉有理由废弃改判。乙的上诉，上诉也废弃改判，有没有裁判矛盾？也没有。上诉无理由就跟第一审一样，没有矛盾吗？上诉如果有理由改判，乙不用负责，
那乙就算不用负责的话，有没有矛盾？也没有矛盾。所以无论如何，也。